接下来请看今天的财经一百秒。世界贸易组织七日在印尼巴厘岛会议上达成世贸第一个贸易改革协议，为接下来的杜哈回合谈判以及其他的多边国际贸易协商注入一剂强心针。比特币价格周五下跌近13%，因为有报道称，在中国央行对比特币风险发出警告后，百度公司拒收比特币。黄金价格跌至5周以来低点，因为美国11月就业人数增加超过预期，加深外界对联邦准备理事会将开始缩减刺激的疑虑。外电报道，因反托拉斯案，目前在美国服刑的友达前副总陈炫斌与前执行副总熊辉渴望获得保释，上诉法院同意两人上诉期间得以保释在外的申请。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